这地方深入进去必死无疑，这就是被称为死亡地带的云南哀牢山。茂密的树叶叠加，宛如菜牌上的西兰花。这次我亲身体验了穿越森林里的感受，当然只是在外围转转，那种原始森林的压迫感是相当的震撼。而且只是在周边哦，更别说深入腹地了，那地方根本去不得，神仙去了都要栽跟头。这么茂密的森林，阳光根本就照不到地面，很多地方人类就根本没有踏足过，鬼晓得那里面有什么，怪不得一些专业探险队都要丧命于此。这里面复杂地形不说，运气好的话还会遇到黑瞎子哈。曾经有多少探险者在这里栽跟头，失踪的失踪，遇难的遇难，血淋淋的例子，真的是死亡地带。嘿，我现在正穿梭在哀牢山原始森林的森林里面，但是这里是景区路线，已经被开发过了，大胆放心的走。开发的也只是一小部分，大部分没有被开发，所以说还是不要乱钻了。这片山脉有地球磁场，深入进去指南针会失灵，更别说手机了，那根本没有信号的。你看这树上还挂了一个警示牌，这里面还有熊出没。像这种没有被开发过的地方，最好就不要进去。贸然进去的话，搞不好会给动物当口粮了。因为它这里不是普通的山，它这里是哀牢山。你看这茂密的树林，鬼晓得那下面有什么，我都担心我无人机掉下去，那只有一个结果，不要了。像那种普通的山区还可以，但是在这里你要是进去的话，就很容易迷路，而且这里面还会有瘴气，还会有一些不知名的生物等着你。我就感觉这里面非常的恐怖哈。你看我这前面还有一条小溪水，这个水是非常的清澈。我现在在这个位置呢，都感受到这个原始森林带给我的一种压迫感，很不舒服。看到那个警示牌之后，我都觉得这前面不远处会有几头熊在那里盯着我啊。这个地方我是真的怂哈，咱们还是撤退到比较安全一点的地方吧。其实我也只是在这个景区的附近这一片山走一下，再深一点的地方就不敢去了。哦吼，这个地方视野太宽阔了，哇，好舒服，好舒服！我去，这下面就是悬崖了。我用无人机飞一下，看我现在是在这头山的哪个位置。哀牢山延绵500公里左右，至今没有任何科技能进入。2亿年的原始森林弥漫着瘴气，千年古树遮天蔽日，常年不见阳光，里面还有不知名的毒虫和毒物，太多的未知危险了。这些树都长得奇形怪状的，你看这一根藤条，它直接干到地上来了。在一些未开发的地方，就连当地人也要挑着时间进去，在一定的时间内赶紧出来，也不敢过分的深入。只有身临其境，才能感受到原始森林带来的震撼。人类在大自然面前显得如此微不足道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再去别的地方，下一期见，拜拜。